想在走水这么快的河里把漂定住，其实很简单。今天就跟大家聊聊咳嗽签。其实咱们这个咳嗽签呢，就是叫跑签用的，因为在平时我们遇到一些走水或者小鱼闹钩的时候，跑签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而我们平时用的跑签呢，就是把铅皮垛打开，然后加重铅皮。但是这样有一个问题，那就是本身浮漂具有浮力，它在水底的这个铅皮呢，它并不是完全躺底的，而是有一个夹角，它是在水底倾斜的。这样当鱼在吃钩的时候呢，只有将铅皮拖动，浮漂才会产生动作。而为了解决跑签的灵敏性，我们第一代咳嗽签就问世了，通过导环连接一个小秤砣。这个导环呢，可以减少与线的接触面积，从而出口更好。但是后来我们发现一个问题，就是这个秤砣呢，它体型不规则，我们在提杆的时候呢，它就会转圈，从而弹到子线。所以为了改良这个问题，我们第二代咳嗽签就出来了。我们找到了用于路亚的倒吊签，把下面钩子给它去掉，上面呢再连接这个导环。它的安装方法呢也很简单，把这个挂钩挂在主线上，然后把导环推上去锁好就可以了。这线组上本身带的这个铅皮呢要给它去下来，这样我们这个跑线线组就完成了。再一个问题就是咳嗽签和浮漂的搭配。其实我们在钓流水时，抗走水的并不是铅，而是这个浮漂。浮漂的浮力越大，它抗走水的能力就越强。也就是说，我们要先选择浮漂，水流越快，我们选择的浮漂呢就要越大。而铅与这个漂字的匹配呢，是比它大个1-2克就可以了。因为如果铅皮过重的话，就会出现过底的情况，就是你的钩饵在前面，而你漂子在后边，这样的话多是不精准的。我们这盒咳嗽签里呢有5枚，2.5克搭配一个2克的漂，是用于跑签走水钓鲫鱼；5克的铅搭配一个3-4克的漂，是用于在静水的时候呢跑签钓鲤鱼的；7克、10克和14克这3种呢是应对3种不同程度的走水。建议搭配呢7克的铅配6克的漂，10克的铅配9克的漂，14克的铅配这个12克的漂。这就是我们这个咳嗽签，同款链接在左下角，大家可以拍单试一试。